是啊，我做了一个梦，帮我解一下哈。我梦见了卢台长哈，带着很多人在观音堂哎念经拜佛哈。嗯。然后到了6:45还是8:45，台长说我要走了。嗯。这时候所有的人就走了，我就跑到那个观音堂的那个后台前，把那个就去看了看水杯啊，那个水杯，我的那好像那个水杯有一圈是水迹。哎。就是脏了。哦。你说。哦，就是观音堂的那个菩萨供菩萨的水杯是吧？对，有一圈，我们老是加水加到这个位置，不是经常的有一圈的。啊，对对对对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哦，这个是真的提醒我们观音堂那个供菩萨的水杯要洗一洗了，嗯。啊，我就看到这样。非常好。然后我，这样子，然后我就一转头哈，我就看到另外一尊观世音菩萨在后面。卢台长的妈妈跪在观世音菩萨面前，嗯，旁边趴着一地朝上的，嗯，这个大的，然后我就感觉我是站在后面在看，好像一个观众一样在看，然后卢台长的妈妈就跟我讲，那这个人的背是生恶病了，嗯，然后这个人的背本来是好的啊，就突然这个背断掉了，嗯，然后你妈妈就讲。因为他念经了，这个背就好了，嗯，然后就很神奇的，他的背就一下就光了，嗯，什么都很光洁了，嗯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嗯，然后我就是当时我就是在看旁边好像也没有什么人，但是感觉又好像是很多人，但是其实旁边是没有人，嗯，啊，但是第二天晚上哈，我就觉得哈，到了晚上大概6-7，我就突然就觉得那个点很痛。这个手就拿不起来了，嗯，就这样碰了大概1天，它就好了，嗯，这样你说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那个你当时看见观音菩萨，看见卢台长吗？没有看见卢台长，但是你这个人很明显的就告诉我，有个老太太瘦瘦的，她是卢台长的妈妈，嗯，啊，我知道了，是跪在观音菩萨面前，然后那个是，所以我跟你说，你们自己修心，自己爸爸妈妈都会受到庇荫的。嗯，你看，对不对啊？观世音菩萨肯定是给我妈妈加持了吗？嗯，对对，嗯，但是我这样，后来我就是问了一个同学，同学说卢台长的妈妈已经不在了，那么我这么干，我念小房子呢？嗯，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，你要知道，你要知道，如果变成菩萨，变成菩萨的可能性也是有，也要得到菩萨的加持。还有的就是那个，如果你只要做梦做到，比方说台长的妈妈，或者实际上或者有一些人，实际上就是跟台长关系比较缘分比较深的，嗯，都可能受到庇荫。就是说，只要台长跟观世音菩萨在弘扬心灵法门，嗯，他一定，所以跟着我的长辈都像成为自己的母亲、父亲一样的，嗯，自己所有的小辈就像台长的孩子一样的。所以这个就是一种大爱，实际上这个就是一种大庇荫，你明白吗？在跪在那里不一定是台长的妈妈，但是呢，他在观音菩萨面前看着就是像台长的母亲一样的。不是，这个跪着是你妈妈，她也是好像菩萨这样。好了。好像人家放客在那好了，所以我就跟你说了，这个就说明我刚刚第一句话不就说了吗？啊，庇荫了自己母亲成菩萨。就是，对呀，啊，对呀，啊，他就告诉人家说，他念经了，后来这个背就好了。啊，这就是啊，菩萨也是显灵啊，对不对？对呀，啊，对呀，啊，这个是不是我的背有问题呢？那专门做到你，跟你一定有关系，嗯。哦，这样子，啊，他就告诉我说，只要你念经就好了。啊。啊，他就这样告诉我，很明显的就是你妈妈。啊，那你好好念经吧，啊，说明你跟台长的关系缘分也是很深的。哎呦，我经常做到你梦，而且我那个经常打的进电话。啊，那太好了。啊，我做到卢台长的梦已经个个都解了，每一次我都能打进你的电话来解梦的。啊，那太好了。啊，好了，我想这个背痛肯定跟我是有点关系。已经帮你，肯定已经帮你化解了，嗯。对对对，我以前医药不舒服了，就是背抽搐的。嗯。啊，其实他可能是提醒我，我现在也是念经的，嗯，啊，我天天念49遍大悲咒了。好了。可以。